防狼随身警报器在外面的时候呢，怕遇到一些坏人等等的。假设呢，你把它别在你的包包上，或者你别在你身上，或者钱包的某个地方，遇到任何有问题的时候呢，你就立刻把它拉起来。你有听到它的声音很大声是非常大声，而且它这个闪光呢，其实如果是对着眼睛是非常不舒服的。打开之后呢，你可以让它呢去对着坏人的眼睛好了，然后呢，同时会发出非常大的叫声。那这个非常大的叫声呢，其实会引来很多人的注意，那也可以保护你的安全那颜色呢有很多个颜色，你可以到我们的卖场去看看有哪些颜色是你喜欢的